我们的身体其实很聪明，它会用各种信号告诉我们哪里不舒服。咳嗽就是其中一个最常见的信号。很多上了年纪的朋友一咳嗽，可能就觉得是老毛病了，年纪大了抵抗力差，或者随便吃点止咳药，喝点枇杷露就过去了。但你有没有想过，这咳嗽背后可能藏着我们没注意到的健康危机，特别是那种持续不断或者痰多的让人胸口发闷，晚上咳得睡不着觉的咳嗽。它不仅仅是身体的不适，更是心里的一份不安，担心咳出个大问题，都怕自己成了家人的负担。这样的焦虑是不是让你晚上翻来覆去睡不着？今天我们就来好好聊聊这咳嗽和痰多的事儿，不是教您怎么简单粗暴地止住它，而是教您听懂身体的声音，学会三问三看这个关键的止损法门，再配合一个针对特定类型咳嗽的居家辅助调理方法，让您能做到心里有数，不再那么焦虑。您要知道，咳嗽它不是病，而是一种症状，是咱们身体的一种自我保护机制。当气道受到刺激，譬如有灰尘、细菌、病毒，或者有痰液堵塞的时候，我们就会不由自主地咳嗽，把这些不好的东西排出去。所以咳嗽的背后，它可能代表着很多不同的情况，从最普通的感冒到比较严重的肺炎，甚至有些心脏问题或者胃食管反流也可能引起咳嗽。对于我们50岁到75岁的朋友来说，身体机能会有些变化，比如肺部的弹性会减弱一些，气道里的纤毛，也就是那些帮助清理痰液的小刷子，它的功能也会下降，所以痰液更容易滞留。同时免疫力也不如年轻时那么强，对病毒细菌的抵抗力会差一点。这就意味着同样的咳嗽，在咱们这个年纪可能就比年轻人更容易发展成更严重的问题。比如肺炎，很多朋友一说到润肺，可能首先想到的是吃些梨子、银耳什么的，觉得多吃这些就能把咳嗽咳走了。在中医里，润肺确实是个重要的概念，但它不是简单的吃湿润的食物就能解决所有问题。中医讲究辨证论治，润肺只是其中一种方法，它主要针对肺燥引起的干咳少痰。而如果您的咳嗽是受了寒，咳的是清稀白痰，那可能就需要温肺散寒，而不是一味的润了。如果肺里有热，痰是黄稠的，那又需要清肺化痰，所以不分青红皂白的润肺，有时候反而会耽误病情，甚至加重症状。所以我们今天最核心的记忆点就是这个咳嗽信号三问三看，它能帮助您在第一时间判断自己的咳嗽是不是需要去看医生，是不是发出了红旗信号。这咳嗽信号三问三看，简单来说就是第一问，咳了多久啊？如果您的咳嗽持续了1周以上，并且没有明显缓解的趋势，这时候就要提高警惕了。普通感冒引起的咳嗽一般在几天内就会逐渐好转，如果1周了还没好，就说明身体可能在处理一个更棘手的问题。第二问有什么伴随症状？那这是判断咳嗽是否严重的重中之重。请您仔细对照一下，您的咳嗽有没有伴随以下任何一种情况？发烧，如果除了咳嗽，您还出现体温升高，特别是体温持续不退，这通常是身体在对抗感染的信号，可能是肺炎、支气管炎的。胸痛，咳嗽时或者深呼吸时，胸部感到疼痛，这可能是肺部或胸膜受累的表现，需要立刻就医。呼吸困难，稍微动一动就觉得喘不上气，或者平躺时呼吸困难，晚上睡觉需要垫高枕头才能呼吸顺畅，这是肺功能受损的严重信号，绝不能拖延。痰的颜色和性状，如果痰液变得黄稠，甚至呈现绿色，这通常提示细菌感染。如果痰中带血，哪怕只是一丝血丝，也必须立即就医。这可能是气管、支气管或肺部病变的信号，绝不能忽视。如果痰是铁锈色的，这在医学上通常是肺炎的典型症状之一。夜间加重，如果您的咳嗽特别在晚上睡觉时加重，咳得您睡不着，这可能与心脏功能不全、胃食管反流或者鼻后滴漏等问题有关。不明原因的体重减轻，如果在没有刻意减肥的情况下，
您的体重在一段时间内明显下降，并且伴随慢性咳嗽，这可能是某些严重疾病的征兆，务必及时就医。我再问，对生活影响大不大？如果您的咳嗽已经严重影响了您的日常生活，比如让您晚上睡不好觉，白天精神不振、食欲不佳，或者让您无法进行正常的活动，甚至感到非常疲惫，这也提示您需要寻求专业的医疗帮助了。为了让大家更直观地理解，我给大家讲一个真实的例子。我们从医20多年的三甲医院呼吸内科王主任，曾接诊过一位69岁的李奶奶。李奶奶一开始只是咳点清晰的白痰，觉得是自己受凉了，有点小感冒，想着吃点润喉片，喝点热水就会好。但1周多过去了，咳嗽不仅没好，反而开始觉得全身发冷，晚上咳得睡不着觉，甚至有些喘不上气。他的女儿看到情况不对，赶紧带他去了三甲医院呼吸内科。经过拍 X 光片和痰液检查，李奶奶被确诊是细菌性肺炎。王主任说，幸亏来得及时，如果再拖几天，发展成重症肺炎，像李奶奶这种有高血压和糖尿病基础病的老年人，情况会变得非常复杂，治疗难度也会大大增加。经过1个疗程的抗生素治疗和吸氧，李奶奶很快恢复了健康。王主任特别强调，对于咱们老年朋友来说，身体的反应可能不那么剧烈，但病情的进展可能很快，所以咳嗽这种看似寻常的症状绝不能拖延。所以我们的咳嗽信号3问3看的核心，就是让您学会及时辨识这些红旗信号，并且当信号出现时不要等。一旦您的咳嗽符合上述任何一个红旗信号的描述，或者持续1周以上没有好转，请您务必立即前往医院的呼吸内科就诊。千万不要心存侥幸，觉得再等等就会好，那样往往会延误最佳的治疗时机。到医院看呼吸内科，您可能会问，我应该怎么跟医生说我的情况呢？很简单，您就把我们刚才讲的3问内容详细的告诉医生，比如您咳了多久，有没有发烧、胸痛、气短这些伴随症状，痰是什么颜色、什么性状，晚上是不是咳得更厉害，有没有影响您的睡眠和食欲，您之前有没有尝试过什么方法，效果怎么样？把这些情况说清楚，能帮助医生更快、更准确地判断您的病情。医生可能会根据您的情况，建议您做一些检查来明确诊断。常见的检查包括感染免疫检测，通过抽血化验查看是否有感染的指标，以及身体的免疫状况。痰液性状检查，对痰液进行化验，看看里面有没有细菌、病毒或者其他异常细胞，这是诊断感染类型的重要依据。通过 X 光片或 CT 这些影像学检查，能直接看到肺部的情况，比如是否有炎症、阴影，帮助医生判断有没有肺炎、支气管炎等。肺功能检查，对于慢性咳嗽，医生可能还会评估您的肺功能，看看呼吸系统的整体状况。这些检查对于明确诊断至关重要。您的家人也可以在这个过程中发挥重要的作用，比如协助您记录症状、预约挂号、陪同就诊，以及在医生问诊时帮助补充一些您可能遗漏的细节。现在我们再来说说一个辅助方法，它不是万能的，但对于特定类型的咳嗽，比如中医常说的风寒袭肺型咳嗽，可能会有很好的辅助作用。这就是温灸散寒。什么是风寒袭肺型咳嗽呢？它通常表现为咳清晰的白痰，痰量不多，但容易咳出，咽喉发痒或者感觉有点怕冷，身体酸痛，甚至有点低烧，但没有高烧，舌苔可能是薄白色的。简单说，就是感觉身体受了寒，咳嗽也带着寒气。对于这种类型的咳嗽，中医认为采用温热的疗法，比如艾灸，可以起到温经散寒、活血通络的作用。我们看到的一项研究就提到，在西药治疗，比如沙美特罗替卡松的基础上，如果再配合改良无痛麦粒化脓灸疗法，对于风寒袭肺型咳嗽、变异性哮喘的患者，治疗8周后效果会有所改善。这说明艾灸作为一种辅助疗法，对这类特定的咳嗽确实有它的价值。但是这里要特别强调的是，专业的艾灸操作
包括灸治的穴位、具体的施灸时长、频率以及温热感受的阈值，这些关键参数在我们的素材中并没有详细提供，因此我无法在这里给出您具体的、精确的艾灸操作步骤。这种专业的艾灸必须在专业中医师的指导下进行，请您千万不要在不了解穴位定位、艾灸手法和规范操作的情况下，盲目的自行在家进行艾灸。不当的艾灸操作不仅无效，还可能造成皮肤烫伤等不必要的伤害。所以，如果您的咳嗽确实符合风寒袭肺型的特点，并且您想尝试艾灸作为辅助治疗，请务必先咨询专业的医生，让他们根据您的具体情况给出个性化的指导和建议。不过，您在家中可以尝试一些安全简便的替代方法，来达到类似的温热散寒效果，作为日常的辅助调理。1. 温热毛巾敷背部或胸部。做法：准备一条干净的毛巾，用40零下41度左右的温水，用手肘内侧室温，感觉温热但不烫手为宜，浸湿，引到半干。部位：不在您的背部肺俞穴附近，大约在肩胛骨内侧缘，第3胸椎及突下旁开1.5寸的位置。您可以请家人帮忙定位，或者直接敷在胸部，感觉温暖舒适即可。时长和频率：每次敷15到20分钟，每天可以进行1到2次。家属协助：如果您自己不方便操作，可以请您的伴侣或子女协助您，帮忙敷毛巾和计时。这个方法能帮助局部发热，促进血液循环，缓解寒气带来的不适。2. 温水泡脚。做法：准备一个泡脚盆，加入40零下41度的温水，同样用手肘内侧室温，确保不烫伤，水量要能没过您的脚踝以上。老师老和频率：每次泡脚20到30分钟，在泡脚的同时可以揉搓脚底，效果更好。辅助材料：如果您没有皮肤破损、感染等禁忌，可以在泡脚水中加入几片生姜或1小把艾叶，增强温经散寒的效果。家属协助：特别是患有糖尿病足或周围神经病变的朋友，对温度的感知可能会比较迟钝，一定要由家人协助测量水温，确保不超过41度，并密切观察皮肤反应，避免低温烫伤。在使用任何居家热敷或泡脚的方法时，都请您牢记以下安全底线：皮肤有破损、感染、发热或有出血倾向的朋友，或者有活动性皮肤病的部位，都禁止进行热敷或泡脚。如果您正在使用抗凝或抗血小板药物，在尝试任何热敷或活血的辅助方法前，务必先咨询您的医生。孕期的朋友，腹部和腰部禁忌热敷。疑似下肢静脉血栓的患者，绝对禁止按摩、热敷、刮痧、拔罐，请立即就医。任何时候，体感应以温热不灼痛为原则，一旦感觉不适，立即停止。出现任何红旗信号，即使我们前面强调的那些严重症状时，请立即转入对应专科，并完成本系统检查，千万不要耽误。所以您看，今天的核心记忆点绝不是让您盲目的去润肺或者自行艾灸，而是要学会咳嗽信号3问3看这个自我辨识的方法。它非常简单，就是问问自己咳了多久，有没有伴随发烧、胸痛、气短等红旗信号，以及对生活影响大不大。记住，这些信号一旦出现，就说明身体在向您求救。这时候早辨识、早问医才是最重要的。而我们提到的温灸散寒的居家辅助方法，比如热毛巾敷背和温水泡脚，是在您确认自己的咳嗽属于风寒袭肺型且没有红旗信号的前提下，可以安全尝试的。但它始终只是辅助手段，无法替代专业的医疗诊断和治疗。请把今天学到的这个咳嗽信号3问3看法，以及那些不要等的就医警示，告诉您的伴侣，告诉您的子女，让他们也帮您一起留意，一起监督。很多时候，家人的及时提醒和协助，就是我们健康的最后一道防线。比如，您的老伴可以帮您每天观察痰的颜色，您的孩子可以帮您记录咳嗽的频率，并在必要时帮您预约挂号陪同就诊。如果您觉得今天这期节目对你有帮助，点个赞，然后订阅我们的频道。
这样就不会错过我们后续更多实用的健康知识了。更重要的是，请您把它转发给身边所有可能需要的朋友、老邻居，让大家都能学会听懂身体的信号，不再为咳嗽痰多而焦虑，共同守护咱们的健康，安安心心的过好。